们先两腿先与肩同宽，等等。好，我们再学一下6、7、8，等等。好，我们再加一下手，我们现在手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等等。等的时候，最后一下的时候，往你的左前45度这个高于头的这个地方打一下，用你的手腕打一下。好，再来5、6、7、8，等等。然后身体是45度。好，再来，刚刚是到这里，从这里再来一遍，等等。然后这里的话有个细节啊，我们转圈的时候，我们的头可以看向左下方，因为这样的话幅度才会更大。你看，等等等等，然后再甩肩膀，等等等等等。好，这里比较简单，我们再从头再顺一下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里有几个细节要注意。首先，在前面一个细节，这里大家首先先保持自己稳定的状态之后，可以用你的右手甩一下你右边的头发，用你的头也可以往右边甩一下，性感一点，然后看着镜子，然后等等等等等，然后还有几个还有哪里？还有一个细节就是这里的时候，就是我说的头，记住要把你的胯盖过去，然后把头甩到右边来，然后摸你的脸，然后到肩膀，然后这里就是只动肩膀，头也不要动，等等等等。然后这里怎么才能加重？就是在头手打的时候，用我们的右腿垫一下，这样的话就会更力度就会更大。但是所有的力度就是保持在前提是建立在我们比较稳的状态，是千万不要站不稳，因为这首歌就真的很容易站不稳。好，我们接下去把这里学完啊。我们刚刚测到这里来之后，我们再学一下腿，手首先放下来，然后我们的胯是右后左前，然后把我们的重心带到左腿去。好，再来一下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然后大家注意，这里要甩一下头，我们手就直接放下来，然后定住的话，如果没有动作的话，就把它定住啊，不要一直动。然后我们的头也是跟我们的屁股是一样的轨迹，右后左前。好，从这里开始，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接下去喽，我们先学一下手，我们这里比较简单啊。3、4的时候，胯已经带到左边去了嘛，我们先学一下手，打。哒哒哒哒哒，放下去，放胸口，然后左手放在你的右手的这个腕的后面，然后后面有个延伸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先学手，哒哒哒。好，再接下去喽，延伸，然后记住我们的左腿就慢慢的往下弓，哒哒，但不要弓得太厉害了，就轻轻的弓一下就可以了，整个腿往下沉，然后后背还是挺直状态，哒。好，接下去喽，然后看一下我们的右膝盖是对外，对不对？然后往里移，然后整个人我们先看一下腿，往里移，因为它是延伸了，然后左腿就是一直都是直的状态，然后再看一下我们的身体，刚刚是延伸，刚刚整个人身体不是一直都是挺直的状态吗？胸也是往前挺的，然后看一下，跟 Lisa 那个动作有点像哦，凹的时候用你的腰、胸、肩。带下去，拱背，然后我们的手就延伸，慢慢的摸到我们的头前，然后整个人是栽下去的状态，然后我们这个膝盖就是往里扣的。好，再来，这里比较看感觉啊，就是大家可以多去练一下。从这里开始5、6，从这里开始5、6、7、8，哒哒哒，延伸，哒哒，然后看这里的时候，你看整个身体是震一下之后，如果基本功不太好的宝宝的话，我们就直接拱背，好不好？拱背也有同样的效果，只是说它是有个延伸的动作而已。拱背，然后我们的手就慢慢的摸到我们头前，眼睛看下方。好，接下去喽，然后用我们的右手摸一下我们的左手，从我们
么？不要在手的上方，因为我们跳舞的话，就是这些细节，如果不注意的话，就会不是很性感。好，再来，从这里开始，5、6、7、8，哒哒哒，延伸，拱，然后摸，这里比较简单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接下去喽，学一下手，首先，在我们的腰间，有一个手掌距离，哒哒，垂下，哒哒，垂2下，它这里很慢，哒哒，然后可以的话再加一下胸，荡荡，好，再来荡荡，好，接下去要学一下手，手往前打，手伸直，然后把手掌压下去，右手左手，然后再加一下腿，右腿左腿，带一下胯啊，哒哒，比较简单啊，从这里开始，哒哒哒哒哒哒的时候，然后2只手就摸到你的后脑勺，摸下去，好，再来，从这里开始，哒哒哒哒哒，好，接下去喽，我们先学一下甩头，腿是从右前左后，甩头之后带胯的时候用你的胯往后顶，首先我们先蹲，然后往后面慢慢的延伸，用你的胯慢慢延伸，你看延伸，记住啊，它是2个不同的动作，不要边甩头边延伸啊，先甩头再延伸，对，头是右前左后，甩头延伸，好，接下去把它学完一点点了啊，延伸完之后，先看一下我们的手，我们先把手学会，2只手都是90度，然后右手的话是怎么说呢，竖起来的状态，左手是横起来的状态，但都是90度，大家记住这个轨迹就行了。然后用我们的左腿为轴转一个圈，打的时候我们像动作学会了，然后转圈待会我们再慢慢练。转圈的时候用你的右腿点一下，然后用你的右手去往外延伸，往你的右45度延伸，然后身体可以带一下，头也可以带一下。这里的话主要是要保持自己是一个稳定的状态啊，因为这首舞它本身就是非常的不稳，我们一定要保持在自己稳定的状态下，再来加一些细节跟一些自己的感觉。好，我们再从这里开始，慢慢打开，说一下，6、7、8，哒哒哒，延伸，拱背，摸手，哒哒哒哒哒，甩头，顶胯，然后预备动作，哒哒哒。好，接下去喽，待会我会跟一下音乐，慢速跳一下。它这个每一个点的延伸其实是很好卡歌词的，它这个歌很好卡，就卡拍不是很好卡。好，我们再来5、6，从这里开始，我们再接下去学完啊。好，就是刚刚一样甩的动作，继续甩啊，不要把头甩晕了。先用右手往外延伸之后，再甩头，再下去，上来，这里比较连贯，甩头下去，上来，很快啊。好，我们接下去要把这一点点学完，然后就是荡，它这个上来的时候整个人是立的状态，然后又继续蹲荡，然后把你的右腿你看我们刚刚是这样的状态嘛，收紧，然后背在地上，然后用我们的右手往前打一下，摔一点，然后重心是放在右腿的，我们的屁股可以坐在我们的这个右腿的跟上。好，我们再把这里再连一下，从这里开始，6、7、8，甩头下去，上来，荡。好，我们再从前面再连一下，5，刚刚是到哪里？从这里开始，5、6、7、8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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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6、7、8，哒哒哒哒，哒哒哒哒，上哒哒哒，哒哒哒哒，哒哒哒哒，I will be fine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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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哒哒哒哒来，哒哒哒哒哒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噔。好，我们再跟一下音乐来跳一下吧。